过去在高雄县长任内的时候催生了澄清湖棒球场还有多支球队，所以他对体育的部分来说是非常专业的。为了争夺经典赛主导权，中职会长吴志扬杠上棒协理事廖正景，蓝营内斗撕破脸，现在传出民进党打算夺回中职主导权，会有一些影响力吗？如果民进党只是考虑说要把所有社会上所有的可以做事的位置通通拿走的话，那我也没办法。桃园县长落败后，吴志扬接任中职会长，被视为马政府的政治酬庸。中职全台有140万球迷，换算选票不容小觑。加上比赛上亿元收入与国际赛千万奖金，掌握资源丰富，会长无几职，但却可以累积政治能量。不是说政治人物不能当，而是他是把这个职当成舞台，他表演的舞台，这个、就比较不妥。过去中职会长曾由前台北市长黄大州出任，前行政院秘书长赵守博更在任长达七年，蓝营长期把持。现在民进党计划反攻，改推前内政部长余正宪。像余正宪，他过去当县长、当立委，他长期在推动棒球，他甚至自掏腰包到日本、到韩国去、到美国去看、去鼓励选手、去鼓励国家队。他那种关心是大家都肯定。每天的一个行程安排在整个一个我最喜爱的运动，一个棒球。余正宪在高雄县长任内积极发展棒球运动，不仅规划澄清湖棒球场，更培育地方球队，高雄在地棒球队就高达50队。卸下内政部长职位后，没有公职在身，更全力投身棒球运动，体育资历十分完整。民进党上任后换人做做看，也抢回为数可观的职棒选票。三雄杨成廷、谢孟。